何在办公室吃遍全国美食？今天挑战的是新疆菜。那上期冠军浩先选食材，新疆手抓饭，拿走吧。其他人抽签决定你们今天做啥菜。我这，哎呀，别抢！丝吧，都抽的什么？是不是？汤子肉、胡辣羊蹄、红柳大串儿，这家乐呀！准备开饭，变成昂仔的。哇哦，尝尝我的胡辣羊蹄！哎呀，赶紧给我来一脚吧！我也要吸溜一口。我要吃。看看我吃饭多丝，嚼不着，入口即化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又换新耳机了？没有啊，我上次不丢了一只吗？这次又买了一只。还能这样？是不是苹果原装？当然了，我在钻上买的二手 AirPods Pro， 才花了278，整个下来也就748元，比全新的便宜半呢。啊！你不说我根本看不出来是二手的。而且它有认证过的验机报告，能免费保修1年。他家还有手机、平板之类的二手数码，也很划算，强烈推荐你去转转看看。昂仔发挥不错，凤儿姐你的呢？红柳大串儿，吃串的吃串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么大串吃着挺过瘾。啊，这小子整上蒜了。就是就蒜。新疆那边吃串就蒜吗？红柳好味道，跟那个小千的这次不一样，有一股柳香。确实好吃。走，昂仔，尝尝你原件。快尝尝我的吧，新疆大盘鸡，我这个味道怎么样？我都迫不及待了，快点说两句啊！鸡肉里夹杂了满满的汤汁，而且这种大土豆块是最过瘾。那面裹上的汤汁和土豆的那种沙沙的，还挺有味儿的。我就说嘛，我今天必赢！我看你们抢的架势，我就知道我要赢。你拿啥赢？拿长凤的。大茶儿子，小茶爸爸的刚子肉。哎呦，快尝吧，刚子。用磨韭菜花吗？这不用，是原味呗。它不仅原味儿，又带点果蔬的香甜，吃出来没？刚子。我这还好。有点好吃的，真的好吃的。我想喝口汤。怎么会有果味呢？因为它里边放了胡萝卜和皮芽子，哦， I know。汤汁子里一股皮味儿。好吃的想跳新疆舞了是吧？坚持啊！早我看不下去了，我怕吃不进去你的饭。我已迫不及待新疆手抓饭。看着是那么回事儿哈。哎呦，你干啥？给我你是来一碗。锅盖呀，小心妹儿啊！老潘，你得这样吃，你洗没洗手啊？还得用筷子。你还拿手抓吧？你咋这么鲜甜呢？这我得讲一下。手抓饭的精髓其实是皮芽子，大量的皮芽子炒出汤汁儿，再下米饭就鲜甜了。新疆美食粗犷中还饱含细节。而且还挺原汁原味儿的。今天这顿新疆整挺好，但是也要评出今天最好吃的菜，看明天吃哪里。走起，指。问，浩，你选吧，吃哪个？我又赢了。云南。太难。下一站云南，走起。